我们家庄杰要是敢不着四六的，在镇上跟谁不清不楚又亲又啃的，我都不用给他算命，我直接要了他的命。哎，看这儿，这他们说前一阵子在火车站，说有一个时髦姑娘跟殡仪馆的陈麦冬基本来着。基本，你懂什么叫基本？我估计是那姑娘没脸没皮。哎，你这管这事儿呢？那亲个嘴儿怎么了？来，你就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就是你家庄杰太省心了。我们家庄杰要是敢不着四六的，在镇上跟谁不清不楚又亲又啃的，我都不用给他算命，我直接要了他的命。姐，有人给你买花啊。写你的。何娘娘，明天给你们班同学送去。妈，写点车厘子呗，记得你最爱吃了。我写。妈，来。妈，你尝尝呗，尝一尝，闻着嘛。尝尝。甜不？哎呀妈，你吃那么省干嘛呀？又不是我花的钱，谁的钱也不能糟践呢。你哪吃冤家呢？我听你这话心术就不正。再说了，我从小家里就困难，我就这副穷酸样，碍着谁了？你品味高，心气高，怎么一箱子车厘子就把你打发了？啊，你倒是架个高门槛给我看看呢。吃五天饱饭就不知道自己姓什么。你要是没什么事儿，你就赶紧给我回上海，少在我眼前晃。咱妈怎么了？你回来之前我还以为是我的事儿，这现在看来是你的事儿，我安全了。